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录一个借过的清唱视频。我每次都要录，真的好心塞啊！哎，算了，我现在回家了，终于不用在厕所录视频了。我的刘海长长了，好，特别长到这儿，然后呢，就是整个就是挡着眼睛，所以把它搂上去了。那个，我现在我自己房间里啊，给大家介绍一下。这是我的驴，特别大一只，就是抱起来特别好的感觉啊。今天我就给大家录一个借过的清唱视频。每次都有人说我是假唱，然后让我录清唱视频。好的吧，那我就录吧。开始，第一句怎么唱的？失去了联系，一场梦清晰，残留在眼角的泪，是你走的痕迹。刚想要珍惜，爱已经先过期，我太迟钝，还来不及抱住你的背脊。如果决定要走，为何要停留？没有打算相守，为何要牵手？原来你只从我身边借过，我却误以为你是从天而降的彩虹。曾经你只从我身边借走以后，可是忘了还给我。唱完了，大家不要举报我虐待动物罪哦。那个，我这个光线不好，然后我就用妈妈的手机照的那个手电筒。下次再见。我要看拉拉老师了啊。